2019年的反修例事件至今已经五年，当中有大约6000个被捕人士，到目前为止仍然审讯无期。前运输及房屋局局长张炳良早前就建议为检控反修例被捕者划线，不再检控。保安局局长邓炳强星期一接受访问的时候就说，划线是将非法的事合法化。如果以前真的犯了法，而是真的警方找到证据，那么拉他这个都是天经地义的。你不会因为一个人犯了法而拉他，就令到这个人呢不享有自由。我想这个概念是错误的，不能够呢将一些违法合法化，就觉得这个是还他自由。这个我相信呢是在法治精神来讲是相违背和错误的。等了5年或以上都未获得审讯，是不是不公平？我就不同意的，因为你犯了法我要时间去取证的嘛，是吧？那我几时有证据我咪又几时去拉你咯。如果我明知有證據，知道你是誰，我特登不去拉你，我等一下先，喜歡先拉你，這個就當然不對了。但我們要時間去取證，這個 是合理的。他未有透露6000個被捕人士的案件調查進度，只是說會就著每宗案件檢視證據，如果足夠就會提出檢控。另外，早前施政報告提到，保安局會在明年的上半年發布指引，说明公职人员履行职务的时候怎样恪守维护国家安全条例。邓炳强就说，现时有部分的公职人员未必掌握到怎样在日常工作里面维护国家安全，指引会用浅白的言辞和例子协助他们理解。我们的国家安全范畴很阔的嘛，有最少有20个范畴的嘛。举个例，我们同事在采购的时间会不会是说，我采购了这个物品，如果一旦是可能被人制裁，那會不會是導致到是執行的職務的時間會影響到那個的安全呢？這樣那我們就希望透過一個指引，令到我們的同事在日常執行他的職務的時間就多一點去思考，究竟他做的工作或者他在做任何的決定考慮的時間是否充分考慮到是維護國家安全的一些條件。